这几个咱们来看一下伤员救护的题目。第一题，发生道路交通事故或者乘客意外事件后，出租汽车驾驶员应做好应急救护，目的是什么呢？是挽救生命，减轻伤残。正常人每分钟呼吸次数是多少次？咱们就要记住是12到18次。第三题，昏迷休克伤病员保持平卧，下肢略抬高，保持呼吸道畅通，头部应该什么？应该是偏向一侧，以防呕吐物、分泌物误吸入呼吸道。就是如果说是向上仰、放平或者面部朝上，都有可能呕吐物、分泌物进入呼吸道。四，有心脏病或肺病的患者呼吸困难时可保持什么姿势？是半坐的姿势。五，出租汽车驾驶员抢救伤员时应该是先救命后救伤。第六题，正常人心跳每分钟60到80次，儿童是每分钟110到120，比成人的心跳要快很多。七，严重心脏急症如心肌梗死、心律失常以及严重创伤、大失血等危及生命时，心跳或加快，每分钟超过100次，咱们正常的应该是60到80。第八题，现场抢救呼吸中断的伤员时，采用仰头举合的方式，是呼吸道畅通。如果受伤者不能呼吸，这时候应该是实行心肺复苏抢救。第九题，头部损伤伤员若有耳鼻漏液，说明耳鼻漏液那就是颅底骨折了，跟内脏没有关系，跟胃啊鼻梁骨折，鼻梁骨折不至于说耳部漏液，咱们用排除法也可以做这道题。十，实施心肺复苏抢救时，胸外心脏按压时的频率为每分钟100次，每组连续按压15次，应连续几次人工呼吸呢？是2次，这个数就是115:2。十一，骨折伤员有开放性伤口的，应剪开或撕开受伤部位的衣物，暴露伤口，进行伤肢的固定包扎。固定后应暴露手指和脚趾，因为是属于咱们血管的末端，微循环。十二，伤员有反应但不能说话，不能咳嗽，那不能说话不能咳嗽肯定是气道有问题吗？是气道梗阻。十三，发生道路交通事故或者乘客意外事件，出租汽车驾驶员对乘客病情判断后需立即救护的，应尽快拨打救援电话，必须简洁的表达。 OK， 这个咱们就记住是人、地、状和救护措施。十四，抢救伤员时如果发现心脏停止跳动，应立即什么抢救呢？是实施心肺复苏。十五，心脏挤压定位方法为救护人一手食指中指并拢，沿上缘一侧。 OK， 这些可能就说起来比较专业了。 OK， 咱们就看一个数值，是按压部位在胸骨下的1/2处。十六，对伤病员进行口对口人工呼吸的要领为捏紧鼻翼，包严嘴唇，连续吹气几次，每次几秒，这个都是二，连续吹气2次，每次2秒。十七题，出租车驾驶员对伤员进行口对口人工急救呼吸急救，连续吹气是2次，每次2秒，同时观察胸部起伏。十八，实施心肺复苏抢救时，口对口人工呼吸与胸外按压操作，每3到4分钟停止一次操作，检查呼吸与循环。十九，包扎伤员头部伤口应尽量采用什么压迫止血？是无菌敷料或者洁净的布料，尽量用干净的，用尼龙网套固定敷料包扎。二十，现场急救时发现伤员腹部肌肉紧张疼痛时，可采用什么方法进行缓解？就是不让他腹部肌肉受力，将膝盖下垫高。二十一，现场急救时发现伤员关节损伤，比如说扭伤、脱臼、骨折的，应当是尽量保持损伤骨节静止不动，本身他关节损伤了嘛，尽量让他关节不动。二十二，出租车驾驶员遇到乘客突发疾病，处于昏迷，危及生命，要迅速怎么样？迅速送往就近医院，并紧急呼救。二十三，伤员上肢或者小腿出血，没有骨折和关节损伤，可采用什么方法止血？是加压包扎止血法。二十四，昏迷休克的伤员应保持平卧，下肢略抬高，保持呼吸畅通，头偏向一侧，以防止呕吐物进入呼吸道。二十五，对无骨端外露骨折伤员的肢体，用夹板或木棍、树枝等固定，是应超过伤口上下关节，否则的话也固定不住啊。二十六，对意识清醒、下肢骨折或内脏损伤的伤员，示意采用什么的方法？采用担架搬运。咱们尤其注意一点，就是内脏受损，如果他是不能担架的话，可能痛苦会更多。
用担架搬运。27发生交通事故后，出租车驾驶员对有出血的伤员采取的措施是先止血后包扎。28呼吸障碍伤员的症状为呼吸急促或者呼吸微弱，严重者呼吸中断表现是无呼吸声和无呼吸运动。29发生道路交通事故后，现场抢救过程中应着重注意 A 尽快把伤员救离现场， B 尽量避免伤员二次受伤， C 及时判断伤员的伤情，以及 D 尽可能用救护车运送伤员。30在道路交通事故或者乘客意外事件发生后，驾驶员抢救休克伤员的措施包括A 保持伤员平卧，下肢略抬高，对低体温过低者采取保暖措施。31在道路交通事故或者意外事件发生时，驾驶员抢救烧伤伤员，急救措施包括 A 脱去烧伤处的湿物， B 用冷清水冲洗或者浸泡伤口， C 伤员若口渴可口服少量的淡盐水， D 说使用油膏或者油等敷抹烧伤处，这个油膏有可能会引起感染。32出租汽车驾驶员在运营过程中遇心脏病或者肺病乘客出现呼吸困难，正确的应急处置方法是不可给病人乱服药，以及保持原来的半座位。33出租汽车驾驶员在运营过程中发生有人员伤亡的道路交通事故时，应该 A 拨打应急救援电话， B 保护现场设置警告标志，设置警示标志， C 将受伤者从车内安全转移，避免二次受伤。这个 D 为什么不选呢？说立即拖出被压在车轮下的受伤者，没有相关的设备不能把车抬起来，那这受伤者这种硬拖拽受伤更惨。34事故现场发现呼吸中断伤员时，驾驶员应该抬起伤员下颌帮助呼吸，以及必要时人工呼吸。35事故现场发现伤员出现休克，驾驶员应该让伤员保持平卧，将伤员下肢略抬高，体温过低进行保暖，保持呼吸畅通，头偏向一侧。36事故现场抢救烧伤伤员的措施有 A 脱去受伤处的事物， C 让伤员适量饮淡盐水， D 紧急呼救，有条件时尽快送往医院。一定注意不要使用油膏粉剂涂抹，因为这是受伤的伤员。37事故现场救护关节损伤、扭伤、脱臼、骨折的伤员时，注意事项有 B 不要改变损伤瞬间的位置， C 不能自行复位，专业的事由专业人来做。